在上一期内容中，我们分析了河西之地及其周边的情况。魏国在继承晋国河东地区后，也开始谋求向西扩张，并吞并了洛水与黄河之间的河西之地，以作为其西进战略的桥头堡。秦国在面对魏国步步紧逼的动作，当然也不会坐视不管。秦人对于魏国的正式反击，始于公元前362年的少梁之战。那一年也是秦献公在位的最后一年。为了这一仗，秦国内部做了多年的准备，其中就包括对秦国地缘结构做出重大调整，将原来位于渭河平原西段的国都迁到了晋洛两水之间的岳阳。这种做法意味着秦人将战略重点从陇东、陇西两大高原上的戎人转移到占据洛水以东地区的魏国身上了。而秦献公之所以会在最后一年发起对魏的反击，除了秦国内部已经积蓄了相当的力量以外，更是因为当时的外部条件也已经成熟。在那时，魏国这种多线作战的局面已经到了难以为继的地步。因为无论是魏国在华北平原还是渭河平原所扩张的领土，都没有高大的山脉以为屏障，而是只能依靠河流作为以邻国的地缘平衡线。这种缺乏制高点的防线，理论上可以被多点突破，也势必需要分散大量的兵力进行线性防御。这导致魏国能够集中起来与对手进行决战的人力物力将会大受影响。加上魏国在实力巅峰时期有点忘乎所以，被胜利冲昏了头脑，他们四面树敌的做法客观上也为秦国的反击提供了机会。而秦人选择少梁作为切入点也是非常精准的，可以说是找到了魏国在河西地区的命门所在。对于少梁城，我们并不应该感到陌生。在当年秦晋争霸的过程中，以其为中心的梁国就经常的出现在两国博弈的舞台之上。而梁国后来也在秦穆公收复河西之地的过程中被秦国吞并了。先秦的少梁大致就是现在的陕西省韩城市。从地形图上，我们很容易可以看出韩城的位置正处在河东、河西、陕北三个地缘板块的交界处，背山靠河，面对大平原，其地缘重要性不言而喻。秦人选择由河西之地的北部切入，避免陕北高原南路攻击少梁，如果得手的话，既可以向魏国在黄河西岸的西河郡和上郡两个战略区一切为二，又有机会进而渡过黄河攻击魏国的河东之地。少梁之战并不是秦献公对魏国所做的第一次反击，在公元前366年，秦军就曾经在河西之地的南线对魏国展开过一次大规模的攻击，并且在两年之后，也就是公元前364年，由南线呢攻入过渭河的河东之地，并在石门一战中斩得首级60000。实际上当年秦晋争霸当中，秦国就经常选择南北两条攻击路线来与晋国博弈。问题是，如果你只是这样的线性攻击，那么即使能够由洛水、黄河一线打开一条战略通道，也势必会陷入晋国的三面包围之中。因此在大部分的时候，秦国即使攻击得手，还是会选择后撤回洛水以西。这种战术上的胜利更多是对晋国展示秦国攻击力的一种方式，以压制晋国深入渗透渭河平原的欲望。在秦魏双方的地缘实力没有发生重大变化时，几场战役的胜利并不能迅速地转化为战略优势。如果说秦献公时代秦魏两国的实力对比并没有发生质的变化的话，那么等到秦献公的继承者秦孝公继位后，双方的实力对比就开始朝着有利于秦国的方向发展了。按照传统的历史观，秦国之所以能够在秦孝公时代扭转局势，是因为秦国进行了商鞅变法，促进了秦国生产力的发展，这当然也是秦国兴盛的一个原因，但并不是根本的原因。因为战国时代本身正处在一个变革的时代，通过兼并小国和边缘民族逐渐壮大的诸侯们意识到，如果再延续周人所创建的层层分封制，那么他们所辛苦扩张的土地同样会陷入一个分裂再分裂的恶性循环之中。而周王室和晋国公室的结局也一样会降临在这些诸侯的子孙身上。所以到了战国时期，将土地的控制权集中在公室手中，并将土地的使用权分配给自耕农，以利于平行化的管理模式成为大势所趋。换句话说，秦国所进行的改革其他的诸侯国也在进行，只不过由于秦国成为最终的胜利者，商鞅变法才成为先秦变法最成功的案例。从变法强国的角度来看，魏国是诸侯中的先行者，秦国所做的改变更多的是在管理模式上与魏国重新站在了同一起跑线上。而真正让秦人有机会夺回河西之地的原因，并不在于秦国增强了多少地缘实力，而在于魏国的地缘实力被削弱了。因为当时的魏国除了在西线必须承受秦国越来越强的压力以外，还因为他们在东线的强势扩张，不仅动了边缘大国齐楚两国的利益，就连三晋中的另外两个成员
赵国与韩国也颇有微词，并与之产生了尖锐的地缘矛盾。公元前354年和公元前341年这期间，就接连发生了因魏国攻赵而引发的齐魏桂林之战和因魏国攻韩而引发的齐魏马陵之战。魏国在华北平原与其他诸侯们纠缠不清，一方面迫使其不得不陷入两线作战的境地，另一方面也意味着魏国在西线与秦国的对战当中无法得到赵韩两国的支援了。单从地缘平衡的角度看，黄河才是山西高原与渭河平原的地缘平衡线。也就是说，如果单纯的比较双方的地缘潜力的话，秦人夺回河西之地的机会还是很大的。这一点在当年秦穆公时代就已经验证过了。现在魏国虽然在山西高原并向西占据了河西之地，但却得不到赵韩两国从侧后方的支援，甚至有可能被背后捅上一刀。就算齐国不发难，魏国也很难在西线有所作为了。很难说齐秦两国在对魏国的战争中有没有进行过沟通，也许更多的是趁对方与魏国交战时在落井下石。总之，齐国在东线施展著名的围魏救赵之策时，秦孝公在西线也再一次的攻击少梁得手。这一次秦国最少在河西之地获得了两个稳定的据点，少梁和原里。八年前秦献公攻击少梁得手后又不得不退出去，很大程度是因为魏国得到了赵国的支援。而现在被魏国围困在邯郸城的赵人当然不会再去河西支援魏国了。为了同时应对东西两线的战争，魏国并没有选择与秦国进行决战，而是在被秦国所占据的原里、少梁的东侧和南侧修筑了一道新的长城，以阻止秦人吞并整个河西之地。当魏国决定以防守的姿态来应对秦国时，其实就已经意味着失败了。因为对河西之地势在必得的秦国有足够的时间和耐心等待魏国在东线耗费更多的人力和物力。更何况魏国的这道长城相当于是默认秦国打通了洛水黄河之间的战略通道，这样做的战略后果就是魏国的上郡和西河郡被秦人切割开了。随着魏国在东线战场的节节败退，秦国终于在公元前330年收复了河西之地。失去了河西之地的魏国又在与赵国争夺令地的战争中未能占据上风，最终魏国设立在陕北高原的上郡也失去了存在的价值。对于魏国来说，收缩防线固守河东之地成为新的战略目标。因此在丢失西河郡两年之后，即公元前328年，魏国将上郡15城和平地交割给秦国，以西和秦国达成划河而治的局面。其实魏国对秦国收复河西之地后是否会继续图谋他的河东之地心里也是没底的。毕竟自春秋以来，秦国曾经多次攻入过河东之地，最后呢又退回了河西。而现在魏国已经能够感觉到自己独木难支，很难同时应付东西两线的地缘压力了。因此早在秦献公攻击少梁城的那一年，魏国就在中原腹地设立了东都大梁城，并对宋楚展开了一系列的蚕食战争。在公元前339年马陵之战失败后，魏国正式将都城从运城盆地的安邑迁到了大梁。大梁城政治地位的提高并不能说魏国就此放弃了对河东之地的经营以及保住河西之地的希望，但却明白无误地发出一个信号，即魏国已经将战略重点转向了东线，并希望在地缘形势更为复杂、合纵连横施展空间更大的华北平原打出一片新的天地。换句话说，就是一直在为向东还是向西而苦恼的魏国已经彻底放弃吞并整个渭河平原的想法了。对于秦国来说，从魏国手中拿回河西之地当然是一件可喜的事，但作为略带争议的春秋五霸之国和毫无争议的战国七雄，立国以来未能真正的进入中原争霸一直是秦国的心结。也可以说能够入主中原是每一个大国的梦想，秦国当然也不会例外。不过与晋人数百年来的地缘博弈让秦人清楚地意识到，如果不能从魏国手中夺取河东之地，那么就无法打通小韩通道。而秦人如果想从魏国手中夺取河东之地，就将要面临更大的困难了。因为虽然魏国的四处征伐将赵韩两个兄弟之国都得罪了，但在国际争斗中没有永远的朋友，也没有永远的敌人，有的只是永恒的利益。赵韩两国可以坐视魏国失去河东之地而不去救援，但如果秦人深入山西高原的话，为了保住各自的利益不受损害，三晋又会达成战略同盟以共同应对崛起的秦国。而秦国如果想仅凭渭河平原和周边那几块高地的地缘潜力和整个山西高原加上三晋在华北平原所拓展的疆土 PK 的话，并没有什么胜算。即使是携占据河西之地的余威挺进河东，也无法长期的占有。所以秦国必须找到一个新的拓展空间，这个空间必须是一个拥有大块平原的地理单元，其地缘潜力最起码要能够和三晋在华北平原所获得的领土相媲美。对于渭河平原上的秦国来说，
如果暂时不能进入河东和华北平原的话，那么秦人理论上的扩张方向就剩下北、西、南三个方向了。早在秦人进入周人的政治体系之时，渭河平原的北面就是秦人一直关注的方向。不过秦人关注这个方向并非为了拓展新的生存空间，而是为了防御从陇东、陕北两大高原上下来的戎狄侵扰渭河平原。这个战略任务几百年来一直没有变，只不过在西周时期秦人这样做是为了王室，而现在则是为了自己。如果秦人一定要往北走的话，也并非没有水源充足、地势平坦的地理单元以供选择。沿着黄河而分布的西套、后套、前套三个河套平原就可以成为秦人的战略目标。只不过想要从游牧民族手中夺取河套平原，鄂尔多斯高原这片干旱之地始终是一个难以逾越的鸿沟。而相比之下，征服了山西高原北部的赵人则更有机会顺势向西征服前套、后套平原。向北走固然困难重重，但如果直接向南扩张的话，秦人更没有机会，因为渭河平原南面的秦岭比着太行山、燕山更难逾越。这个纵深和体量都足够大的山脉甚至成为中央之国南北气候的分界线，如果有足够的毅力和需要，也并非不能够在其中开辟道路。但想让秦岭本身为秦国的征战提供直接帮助，则是没有什么机会的。虽说北面的那几个高原和南面的秦岭不能为秦国提供太大的地缘潜力，但也正是因为他们的存在，秦国所占据的渭河平原才能够成为让人羡慕的四塞之地。问题是身在刀光剑影的战国时代，秦人的志向不可能只是自保，他们需要的不仅仅是安全，而是耕地。只有拥有了大片的耕地，才能够为秦国养育更多的人口，以支持秦国的东征。现在秦人只能把目光再次的投向秦人的发源地陇西高原了。在先行和之后的历史中，陇西高原都是以渭河平原外围防御者的面目出现的。为了关中的安全，渭河平原甚至要经常性的向陇右地区输血。对于陇西高原的地缘潜力，秦人心里面比谁都清楚。如果想将它打造成为另一个渭河平原，无异于天方夜谭。秦人之所以重新把目光投向陇西高原，是因为通过陇西可以绕过秦岭，而通过陇西高原贴着秦岭的西沿向南一直走的话，可以到达一个比关中盆地体量还要大的盆地——四川盆地。下一期呢，我们将开始将视线移到巴蜀之地，去了解那里的地缘历史。好了，以上是本期的内容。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请大家多多点赞，更多精彩记得关注我，我们下期见。